等一会儿，这车开着空调，马力会变大。对。速派应该说，按说最猛的应该是 Super GT 里面 GT 500，第二猛的应该就是它了 ，GT 4。这尾翼就是所有速派改装爱好者心中的顶点。我有个问题啊，就是你看这尾翼，它现在就是看起来有点旧，应该是经历了很多的风雨。这新车是 Evo2才到的，它不是碳纤维，这不是碳纤维，它叫复合纤维。复合纤维，你按它是软的。你看这些今儿又开始长学问了啊！它是软的。哦，哎，这个真的不是碳纤维，因为它两边端板是碳纤，端板是碳纤维，就是这个地方肯定不能形变，对吧？因为这个地方要切封的，但是这里是软的，我的天，我还以为用旧了。那我就第二个问题来了，会以什么奇怪的方式流入这个民间吗？以中国最牛逼的 copy 方式，它只有是 GR Supra GT4的车队的 ID 才能从网上订。所以说，假如有一天我看到这尾翼装在一个民用车上面，不一定是我啊，这事儿一定和你有关系。不一定是我，也有别人有车队有 ID 啊。所以说这个就不会牵连到你有责任，对吧？对啊。哦，别哦，我干过这种事儿。其实他很用心在造这台车，它是每年都会有很明显的升级。丰田其实在这些赛车上面还是持续不间断的进行投入。其实它很用新的科技，比如说一般大家都知道，我们赛车不开空调的，一开空调会因为皮带轮会损失马力。但是从 Evo 开始，这台车开空调反而会马力更大，很难理解吧？而且等一会儿，这车开着空调马力会变大。对。特别是在高温的情况下，比如说室外温度30多度、40度的情况下。哦，那我明白了，也就是说，空调的压缩机服务于车内的同时，也服务于发动机的某些地方的气温的保障。可以这么说吧，这个空调是一直运作的，它是通过一个冷凝管降低进气温度，能降低10度。举个例子，我只是瞎说一个数据，我开空调损失了5马力，因为皮带轮，但是我因为降低进气温度，特别室外温度比较高的时候，降低进气温度10度，可能我增加了7马力，一加一减，等于说我开空调还是增加了马力。明白了。这也是他自己去动脑做的一个事情。这需要更多的是用心，而不是光把钱投到位。真是。